我是张振华，我是一位考古学家。在过去四十几年里面，我在台湾各个地方做了很多的考古工作。这个十三行遗址也是我在过去所负责抢救发掘的。所谓文化呢，简而言之呢，就是我们的生活方式、传统规范和价值呢，这是我们整个文化的一个核心。考古是一个非常辛苦的工作，而且这个无论是刮风下雨、日晒雨淋，往往都要到野外去做这个考古工作。最大的动力还是我们的想要去探寻一些想要解决的问题啊，以及我们本身的一些兴趣啊，所以会推动我继续的会往前走。新本文化它不只是它有传统，而且有一些不同的这些面向的产业的这些表现啊，未来怎么样可以把这个新和旧做一个更好的一个结合啊，能够更好的产业出来，我想这个可能也是一个可以我们值得我们去思考的一个地方。